先首先来看到，在今年7月，景美女中举办新生训练当天，有一名中年大叔是穿上黄衣黑裙的制服，在戴上假发混进校园。虽然他一时是瞒过了门口的保全，但因为体型太过于庞大，完全不像年轻女学生，最后还是被其他同学给识破。通报校方，将他给轰出去。 中午12点，一名身穿黄色校服和黑短裙的长发女子经过学校警卫室，一开始没人发现男扮女装，后来女学生觉得她怪怪的，教务主任收到消息，立刻报警，觉得很怪，超怪，对，不是男扮女装怪，是为什么要进来怪？变装男在今年7月闯进景美女中，当天学校有上千个女学生，不过没造成太大骚动。 他鱼目混珠，但混得太超过，学校招牌黄衬衫被他穿得扣子紧绷，快炸开，一副要撑破的样子。远警到场也看不下去，叫他缴械。没有做错，刚好看到讲说，有可能就是跟学校借场地用联谊用具，那我的方法可能错误了。你怎么进来的？就走进他们走进来。啊，你为什么穿校制服？ 我是方法用错了。校方认为，景美女中不像其他学校任意开放社区民众使用，有门禁的，所以对变装男提告侵入住宅。不过有律师看法不同。7月中旬左右的时候呢，其实有所谓的一个校园公告，那这公告呢是转的所谓台北市政府的一个公文。那这个公文上面有写到说呢，各级学校呢在所谓的7月18号到7月31号呢，其实呢是全面的一个对外开放的。学校它虽然有自己的 内部的一个规定，可是他没有去把这个规定呢，去把它公告出来，让大家都知道，而影响了这个男子的一个认知基础。43岁许姓男子倒是爽快认罪，法院判拘役20天，伪装女校生混进校园，代价20000元。记者刘松林、陈义翔台报道。